你也太会投机了吧！那个屎跟螺蛳粉的味儿，我是闻不出来，但是我不瞎呀！啊，在这求我原谅了，我一原谅他，他马上就进来。行了，过来吧，豆豆，过来吧，原谅你了，原谅你了，过来吧。不确定，进来了，过来吧。这小狗是这么可爱，谁能不原谅你呀？这谁受得了啊？然后我现在啊。我现在我就假装我生气了，我再让他出去。我生气了啊，滚！宝子们，今天多肉在狗狗公园的故事非常精彩，一起往后看。首先是古希和巴格利的两位白富美的交流，然后多多就一直检查阿伟的裤裆是否有线头。正当阿伟不注意的时候，得手了，多多。刚才阿伟小声告诉我，他觉得你有点胖。OK，没问题，游泳去。实不相瞒，这是多多狗生第一次游泳，这速度简直就像一条金枪鱼在海里狂奔。当我以为你渐入佳境的时候，你却吐出一口老水。金毛转身就跑，主人，我看见了一只水猴子，跟热心粉丝的2岁泰迪竞赛，比多多腿长就算了，还拿尾巴当螺旋桨，这年轻人真不讲武德。谢 bro 真帅。多多，你想去狗公园了吗？可是天太冷了，每次去都是自己，没意思。今天就不去了吧？你这个眼神我真受不了。现在才一点，我用 PQPQ 看一下，有没有人一起跟我去狗狗公园吧？我有狗，你有酒吗？我想吃碗面。嗯？什么面？哎，不玩了，6点了，该做饭了。我的圣诞节愿望就是想有一只这么可爱的狗。女明星出街日，女明星在狗狗公园会有什么样的待遇？会碰到什么样的狗狗？首先在门口呢，看见一只挖掘机，怎么都不肯回家。然后它主人一打它屁股，它就在那里求求。这不就是小时候想要奥特曼的我吗？这大哥双手插兜，略显王者风范啊！可以明显看出来，整个狗狗公园只有这一只狗在捡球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就是学院派，而我们就是街头派。没错，这就是街头派。他俩在互咬腮帮子，还有带着3.5条腿出来的励志哥。A.K.A 像是戴着海盗的眼罩，尾巴疯狂的往上翘。他在想什么我也不知道。玩归玩，闹归闹，别拿我的腿开玩笑。还是来看看女明星的待遇吧。你好像挺可爱。先俘获一个人类幼崽，其次是富二代以及名门贵族，异域风情也不在话下。多多来的狗狗公园，如果同时没有2个追求者，那我都不好意思发抖音。最后故意和大师兄在边牧面前打蹲太极，边牧瞪大了眼睛，直呼内行。谢 bro 真帅。家人们，这是一场狗狗智商天花板的对决。最先受宠的是肥天使，他赢得了边牧主人的喜欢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多妈的手居然伸向了边牧。多多回头问：“你干啥呢？”当多多看见我摸边牧以后，马上就跑到我的裤裆下面，使出了他的两招成名绝技“呲牙咧嘴”和“瞅你咋地”。边牧吓得连连后退。家人们，最精彩的来了！狗仗人势，你们都听过吧？多多这个时候就是仗着边牧主人的势，而突然一个回马枪，张开了血盆大口，吓坏了边牧。看着华丽的姿态，虽然肚皮已经贴地了，但它不愧是一只皇家猎犬。最后多多表示，我不仅凶狠，我跳得还高。动动呀！哦，天空不作美，我躺在床上睡，无聊的世界，因为我又添了一顿累赘。看搬家的蚂蚁，都去嗨皮了。唱日出，唱日落，哈利波特骑着扫帚飞。Sorry， 而我的扫帚却只能清理垃圾堆。什么是快乐星球？冲叉叉。我刚才没有录到，多多放了一个屁，就是他的屁都是奶声。不，你怎么就是跟别的狗不一样？为什么别的狗放不了屁，你能放屁？你又放了一个屁。你的屁的声音怎么这么大呀？
我今天发现了一个能够改变狗狗种族的方法，就是用你的手在它的眼巴这里不停的旋转，你就会发现你得到了一个带小钻头的独角兽。有小钻头以后千万别让它头朝地，因为我怕它会钻到地球的另一边。嘿嘿嘿，阿甘凭借挑战跟小狗玩捉迷藏，趁它没有发现我赶紧走。老邓你要干嘛？别以为我不知道。他怎么还在那看呢？回头了。老邓呢？谁看见我爸？身高1米5，智商2.0，长得有点火，又像小老鼠。如果我傻傻分不清楚，我爸肯定在哪偷笑。晚上千万别睡觉，我要给你喂肥料，作为你养我的回报。回家后，今天让你在床上睡，早上的事咋一笔勾销，听见了吗？晚安。哎，姑娘，这就是我的生活，有点多磨，就像水面上的叶子不停的漂泊。这不纯纯的窝里横小狗吗？是这样的，今天在狗公园玩的时候，看见一只 Schnauzer， 本来玩的挺好的，但是这个 Schnauzer 可能有边牧基。他知道多多腿短身胖，一直逗多多，多多还真争气，真是咬不着他，他简直把多多当狗耍。晚上就拿我撒气，你白天不抱我，你怎么睡得着？这么喜欢睡是吧？那我让你好好睡。看看和我喜欢你。不能败在他手里。谁家酸菜坏了？有本事你去找训练员算账啊！你在这欺负我干什么？欺负我就算了，床单还被你弄得这么脏，还好宠物店赚不到王某人一分钱。狐狸学怎么给多多剪毛，我费尽了心思当了30天的学徒，现在我已经完全出师。废话不说，我直接开始教学。俗话说得好，眼睛是窗户的心灵，所以说先把眼睛剪出来。脸更好剪啊，左边一下，右边一下。你不要以为我把它剪方了，接下来才是见证奇迹的时候。这就是我的生活，有点多磨。我觉得挺好看的，出去玩。毛妹家我就算了，又弄了一地。哎，你别照了，我带你去找专业的剪还不行吗？剪毛还得找专业的呀。他怎么接了这么多毛，都是你剪的？不不，绝对不是，我是在自己玩剪的剪的。他总这样。你看着我眼睛。挑战跟小狗玩捉迷藏，趁他没有发现我赶紧走。老邓，你要干嘛？别以为我不知道。他怎么还在那看呢？回头了。老邓呢？谁看见我爸？身高1米5，智商2.0，长得有点火，又像小老鼠。如果我傻傻分不清楚，我爸肯定在哪偷笑。晚上千万别睡觉，我要给你喂肥料，作为你养我的回报。回家后，今天让你在床上睡，早上的事咋一笔勾销，听见了吗？晚安。哎，姑娘，这就是我的生活，有点多磨，就像水面上的叶子不停的漂泊。我家狗会看动画片，天哪，你们会看的？他说跟个小孩似的，他看好几集了，他真看进去了，趴在我身上看，拿手挡着，就拿鼻子拱我，你们看。我想请问，你们上厕所的时候，腿上也会沾这么高的别人吗？坐下，坐下，握手，这个手，机长，机长。